上排上桌，先生。嗯、哇，再成一盆汤，这汤可是没吃了？嗯。汤上桌。哎呀，一人先来一碗汤。嗯，来，嗯，来，来，弟弟，嗯。 嗯啊香啊哥哈哈，<呵>嗯这汤羊肉香味儿苹果甜味儿那种嗯，还有放了咸盐，嗯、这汤没汁了、嗯、来快喝汤啊，嗯、然后吃肉行嗯<香>嗯，这是苹果这个是。 嗯。哥，啊，苹果味的羊肉汤第一次喝，味道真独特。嗯，多喝点。嗯，羊肉味的苹果第一次吃呀、啊，哥。哈哈 <laughs> <laughs> <味>，那不挺好吗？味味道够用。来，弟弟。 苹果羊排真不错、啊，哥，有苹果味儿吗？有，那不挺好来，摆撒弟弟，嗯，嗯，嗯不一定调这个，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，弟弟？<laughs> 嗯，啊、嗯，他们那泡、嗯、泡一下更好吃呢。嗯，蘸着酒头辣椒。 多吃肉，多喝汤。嗯，蘸着韭菜花、辣椒酱。吃一口羊排，呵呵喝一口苹果羊排汤。 你知道、啊，嗯。我一开始做这个苹果羊排的时候，心里边没底儿。吃完以后，我心里边。 心里边这底儿这么厚呢，这 <laughs> 味道真为吃了，就是你们也可以这样，家里面这样做着吃，真挺好呢。这次这个菜，这个肉我炖成功了，但是我不能骄傲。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